主料，面150克，鸡蛋一个，辅料，油、盐、葱花30克，猪油、味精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面和鸡蛋，油锅内放少许油，打入鸡蛋，半熟后翻面，两面金黄后盛起，煮锅内放适量水等烧开，水开后放入面条，还可以放些你喜欢的蔬菜，菠菜啊、青菜啊都可以。面条煮到没硬心的样子就可以装碗了，放适量盐、味精、猪油搅拌均匀，把煎好的鸡蛋放在面上，撒上葱花就 OK 了。烹饪技巧，面下到锅里要用筷子搅拌一下，免得粘在锅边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